最后来讲一个很有趣的网页，这里有一个模型，然后我现在把这模型还没绑上骨架，然后该做的都要先做好，比如说把模型检查好，把 reset 放置，然后输出成 FBS，输出成 FBS 之后。上网搜寻一个网页叫做 Missmo，这个网页我先登出。哦，我现在 login，然后你们需要注册一个账号。预设在没有选任何动作的时候呢？你可以在角色这边选你要的角色。有了角色之后，你就可以在 Animation 这里套上任何你想要做的动作。可以在这边打上搜寻你要的东西。那如果跑出画面外，你可以勾选 Impress。然后你可以调整速度、Style。Arm space，也可以左右近色。那我现在要上传我的 model，就属于。用 upload，upload，发，这是一个还没绑定。next，然后放置它的。参考点下巴，腕，膝盖，重心，骨盆。如果有不对称的话，记得要把不对称的部分使用 symmetry 要把它去掉。自动绑定好之后，会有一个动作，可以看这个动作，看看绑定上有没有问题。像 OK 之后，我们就可以下载这个动作下，然后你可以选择 FBS 或者是 FBS for Unity，这是 for Maya，然后你可以有 skin 或是没有 skin，每秒几张，然后你 reduction 呢，就是你可以把它进来。重新做一次整理，那我们别想。OK，然后 highness。还有空的。然后 import 刚刚的这种选择，现在就会包含动作一起载进来，时间呢？
但是这个模型呢，没有办法再去修改它。所以呢，我们如果想要一个把它转成 Bible 的话，有一个工具可以把它转成 Bible，是搜寻 Auto Bible，那你就会找到这个网页，就这边把这个 Auto Bible 把它下载下来。下载下来之后，放到 Scraper 的 Run Scraper，然后放在这个位置里面，把整个资料夹放进来。点选第一个 Auto Bible，按 Open Create Bible，这样子它就会把本来的 Phone 呢转成 Bible。视情况呢，有时候会有一些问题，像这次的手就不见了，但是它的权重就已经绑好。然后我接着用这副已经有 Bible 的身体，再重新输出一次。不需要 animation。OK，那现在也没有 animation。然后再看 Nismo，一样再 upload 一次。所以本来这个呢不是 Bible，我现在要 upload 是有 Bible。上传。这个部分呢，就是让它 auto Bible 再上传，原本的都没有问题，但是后来也就现在。可能已经有经过改版，现在出问题的几率还蛮高。那出现问题的话呢，你就没有办法用它 Auto Bible 的骨架上传之后再去载动作，所以这时候呢，就变成是你要用自己的骨架，就是自己绑定。那自己绑定有几个问题要注意的是。以这个来说，这边有三节是作为旋转的，就是我是用来旋转手腕的时候做变形，这个不能有。这个一上传之后呢，手腕这边会完全不认得它的。就是 skin 会跑掉，所以呢，要用最基本的，没有那些奇怪的。是一开始，一开始，所以这边并没有设置这三节，然后权重设定为一，所以这个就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把这个 upload。一样输出成 FBS，那现在这个是有 Bible 的输出。然后再 upload。这样输入进来就至少骨架上都没有问题，那就看到模型变，这是很正常，就是算是它的 bug，100%一定会变。好，然后我现在就可以 download 这套动作，基本上是所有动作就都可以 download。我来 download 一个，刚测试一定会有问题，
是为。把它 download 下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用 import 的方式 import。然后选择 update animation。拉长，播放一下。一开始前面这边不就有一个抖抖吗？他的动作 motion capture 下来的动作，有时候就会有这种抖动问题。那这边要讲怎么修改这个抖动问题。它的抖动还蛮好修，就是选择 back 加，开曲线编辑器，在曲线编辑器里面呢，看它的旋转轨迹。Location，然后你看到你现在有抖动的时间轴附近，你会发现有像这种就是很尖锐的不规则的形状，其实要砍掉一个 key 就行，这时候就修好。OK，然后就可以把这个动作存成 bug，或者是加上 layer 再去修改。